色那一间啊？哪一间？那间，你耶稣那边那间，那边。那一个啊，OK。哦，这个没有，这个。没有，有点长。哪里？还有东西吃这边。那猪毛。哦，这一间呢？脚踏车。这个清晰我的但是还有猪啊，有猪啊可以吃。
带东西来吃了对吗？那什么都没有。扶车都没有人走。妈，真的有蓝绿的哥。我记得就是麦当劳